者詹香马台北报道，2018七球流星娱乐奖颁奖典礼街三在小巨蛋举办，田馥甄、吴青峰首次合体带来特别演出，改编近20年来华语乐坛的经典歌曲，演唱王菲《小情歌》《小幸运》等27首组曲，美声让现场莫名粉丝听得如痴如醉。吴青峰自打飞后都谦称自己是新人，细喊田馥甄是学子，见吴青峰小喊上台前紧张到不断想前呕，之前金曲奖表演二个音唱错被说大失常有阴影，我是彩排新歌手，金涛给自己演出评了75分，有点对不起学子，觉得 FH一的歌没唱好。田馥甄对于这次合作相当开心，还传授吴青峰消除双下巴秘诀，就是咬紧牙关。他表示跟青峰合作很开心，他是最能让我放松又有安全感的音乐上的朋友，我们私下讨论过，我们都是属于一个重要场合演出就容易出状况的歌手，所以这次我们又彼此心灵喊话互相加油，相约要在家里好好练歌，在今天的典礼上有好的表现。田馥甄又与吴青峰合唱经典组曲，开心的在台上转圈圈。记者赵世勋社，田馥甄、左岳、吴青峰参与2018七球流星娱乐奖颁奖典礼。记者赵世勋社，田馥甄、左岳、吴青峰联手合唱。记者赵世勋社。